观众朋友早安，又是新的一天哦。今天早上大家在的地区天气状况怎么样呢？今天早上啊，整个北部、东部迎风面雨势还蛮明显的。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深夜到目前为止的雨量累积。来看一下旁边这一张图啊，特别是北海岸地区，还有宜兰，在目前为止啊，累积的雨量是最多的。那今天啊早上的时候，新竹以南。在今天早上啊，相对来说状况都是比较好的。好，今天季风啊是持续影响，那气象署呢也针对像是基隆、还有新北市沿海跟整个宜兰地区发布了黄色的大雨特报。好，大家今天看一下会在这些地区活动的观众朋友是要多注意了。好，在今天早上啊，除了下雨之外，还有一个重点啊，就是温度。今天早上啊，全台各地大部分都是17、18度啊，这个体感上面感觉是比较凉的。那今天中午左右呢，来看一下最高温的部分。这个本岛地区啊，北部跟南部会有一个很明显的落差出现。来看一下，今天北部最高温是21到24度。那整个中南部地区，我们来看到今天白天的最高温，中午左右也基本上都在25度以上。那嘉义跟屏东地区啊，今天最高温甚至还可以来到28度。这中午的时候，太阳照下来，热的感觉就会很明显了。好，另外外岛方面，马祖今天最高温18度，金门21度，澎湖是23度。好，我们这边来看一下未来几天的温度变化。今天来看一下星期二。红色这一条，我们就是刚才看到的中南部地区啊，在今天的高温会有明显的上来。那到了明天，星期三这个明天的时候，北部、东部也会跟进，在白天的时候回暖。那这几天啊，3、4、5，大家要特别注意一下，这高温啊，全台本岛大约都在27、28度左右。那低温又会回到下面这一条线18度。那一整天下来，温差是比较大的，大约有10度哦，变化很大。不论是穿衣服还是身体状况，都要特别注意了。好，那这样的情况呢，会一直维持到周末。来看到星期五左右，会再有一波东北季风要来，状况呢还会从湿冷变成干冷。那特别是星期天，我们这边来看一下，温度会下降的非常快，好，变成一整天都在低点了。中部、北部13到15度，南部跟东部是16到17度的状况了。好，至于下雨的状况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迎风面有雨，那明天星期三东北季风就会减弱了，水汽减少，只剩下东台湾可能会出现一点零星的降雨。好，我们再看到第二格，星期四跟星期五，刚才温度曲线图有说到，另一波东北季风会再来，那北部、东部又会有短暂雨出现了。那星期六这一天呢，会是这一波东北季风降雨最明显的时间点。好，特别啊是北部这一块预估的雨量是比较多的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到下一个时间点，星期天这边水汽减少，雨会变小。好，那星期天的重点就是温度了。北部这边低温来看到，预估来到14度，有可能会是今年第一波报道的冷气团了。好，我们再回到今天出门前看过来，一样这边有3点来提醒一下观众朋友。今天北部、东部天气是阴阴的，很容易下雨，天气不稳定，出门记得带上雨具了。好，我们在刚才温度的时候也有说到，中南部今天温差是比较大的。现在的时间啊，早上比较凉一点点，等一下中午会回暖，晚上太阳下山，温度又会下去了。好，最后就是现在沿海地区风势还是比较大的，海边活动要小心安全。以上资讯提供给大家参考。太平山国家森林游乐区里面的道路宜专一线8.5公里处的边坡发生了崩塌，经过抢修之后，虽然恢复单线通行，但是林保署考量边坡的状况不稳定，因此崩塌路段从今天开始一直到月底31号都有管制，上午8点到下午5点，每半点开放通行10分钟。有民众趁着假日带小朋友到新竹光廊驿搭观光小火车，短短不到1个小时的车程啊，竟然发生了翻车意外，让小朋友都吓坏了，哭个不停。这是从民国98年以来呢，第一次发生这样的车厢翻覆事故。而翻车的原因呢，里长表示是有小朋友趁列车还没发车前，在轨道上面堆石头，导致车轮压过时不稳，才会酿祸。而未来发车之前，会再加强巡逻。孩子撕心裂肺的崩溃声，爸妈听了好心疼，急忙安抚，抱起他们。让孩子饱受惊吓的，正是这辆观光小火车突然侧翻。转弯进到那个月台的时候，我们第一个车厢就开始跟旁边的月台，就是开始摩擦，就是一直往左边摩擦，它就是一直要往，因为它已经偏了，它就直接往左边一直开过去。那左边是一个排水沟，
那他撞到排水沟之后，整辆车就是翻覆。事发突然，当下一片混乱。我们是4个人，就是压在一起这样子。那可能大人比较有力气去抓东西、抓栏杆，但是小孩子没有，所以小孩子是一个是挂在栏杆上，然后一个是那个我旁边的哥哥就是靠在我身上。7号下午，同样是新竹人的张小姐带着小朋友一家4口到光廊驿朝圣观光景点，搭乘车程约50分钟的小火车。这里是康乐社区的导览小火车，主打亲子行程，不少家长在假日都会带小孩子来体验，这回却发生翻覆意外。里长初步推测是因为刚好卡到轨道上的石头。哎，甲你石头甲囥喺遮了无？K 大粒就对啦。哎啦，啊，拄啊 K 3点啊，金2、3，啊还有那3节刚好都没有错的。里长表示，每天一早发车前都会检查清扫，确保轨道上没有障碍物。不过，还是会有小朋友趁列车还没开始，把石头堆到轨道中，因此也会多加注意。我呼吁我们就是小朋友到每个观光点的话，有这种火车就不要去摆这个石头啊不然是危险的。虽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当下也有全额退费。不过，主打亲子必来踩点的观光景点发生危险的火车车厢翻车意外，也让大家的到访意愿大打折扣。进入年底，回顾今年的房市受到超硬的政策干扰之下，导致房屋的成交量创下了9年来的新低。不动产联盟就呼吁这个政策要调整才能扭转国安危机的少子化，否则过当的政策只会殃及无辜。也强调呢，现在就是进场的时机点，因为谷底的时候就能出现 V 型反转。而他们呢也给出了明年房市的代表字，就是启动的启。这么拼就是为了荷包，开合跳一下就折1万块。建商为了刺激买气，花样百出，把赏屋现场变身健身房。原来抽汽车送家电已经不够看了。回顾今年整体房市，建商指出，受到政策干扰下，成屋交易缩减3成，预售屋减少7成，全国移转栋数25万户，创下9年来新低。但是还有13万户是新成家户，刚性需求仍在，所以对明年房市看法给出一个字：启动的启。通常在最低点的谷底应该也是最有机会微型反转的一个状况。不过产业界用16字重批：政策过当，产业急动，殃及无辜，量缩价稳。而紧接着，购屋族最依赖的新青安贷款将在2026年7月底截止。面对贷款成数落差造成的违约潮，不动产联盟总会也呼吁政府应该尽速推出加码版的新青安，提高成数并降低自备款负担。适度的松绑，或者有条件的松绑第二户的贷款成数的话，那相信能够对于所谓的国安危机的少子化，应该有非常大的这些帮助。进入年底尾声，房市暂时寒冬，但对购物族群来说，反而是进场契机。尤其今年 GDP 创下15年来新高，产官学强力建议，只要调整好政策，内需产业加持下，明年房市势必能重新点燃引擎。